自古以来啊，人都是用人力或者用一些动物的力气啊，来帮助到我们做一些通勤啊、拉货啊、耕田啊等等的东西。那牛就是一个从古时候到现在都还有人在使用的哦，它走掉了。那拉货的话，一般上我们的 sedan、MPV、SUV 就不太适合了。最适合拉货的车就是 pickup truck， 当然也少不了我们的 Rider ATH Pickup Truck of the Year 2024年。当然，我身边这一台 Mitsubishi 最新大改款的 Triton 呢，真的长得太帅了，我很喜欢这一台车的外观，整个车头 design 就是很凶、很霸气。一台 4x4 pickup truck， 它不仅要有很好的全地形适应能力，像这台车呢，它的离地间隙也是很高，它的 interior design 也非常的好看，看起来就不像那些萝莉这样啦哦。然后整个 dashboard 的设计理念是属于那种比较平整方正的，然后上面全部都是 hard plastic。像这一台 Triton 呢，它的载货能力也是很强的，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很巨大的斗，看这一台车的车斗啊，非常的巨大。所以真的是可以载很多的东西啊！除了承载这个货物的能力啊，当然很多人考量买一台 pickup truck 啊，最主要的就是二手价格啊。当然，马来西亚人买车啊，非常注重的东西就是刚才我们提到的二手价。二手价这个东西对很多人来讲很重要，因为当你在下一次换车的时候，在卖车的时候，你有更好的二手价的话，你可能可以拿回一些钱来放新车的头期。所以 pickup truck 也是一样，二手价比较高的 pickup truck， 当然也是马来西亚让它大卖的一个原因。当然，我们要讲的东西不是讲好卖，就是等于那台车我们喜欢，因为这个是 Rider ATH Editor Choice Pickup Truck of the Year， 所以我们喜欢一台车，讲究的东西是很多元化，包括整个乘驾体验、驾驶体验，它的价值跟它的价钱成不成正比啊？相信很多人跟我一样很期待 Pickup Truck of the Year 得奖者会是谁呢？这一个奖项我们已经讨论出了一个结果，也将它放在信封里面了啦。就是这一台，我个人非常喜欢，然后也陪伴我在 Borneo Safari 断网8天，然后经历了非常险峻、非常严峻的 off-road 体验的 Isuzu D-Max。